看看新闻网。刚刚荣升超级奶爸的陈小春是相当的高兴，前几天就是他儿子 Jasper 的百天生日，照片中 Jasper 样貌像足父亲陈小春，尤其那对单眼皮，俗话说一个模子里刻出来的嘛。除此之外， Jasper 头发甚多，头顶的头发全部竖起，十足像是在模仿父亲的朋克风。儿子酷似自己，于是夸儿子就是夸自己，难怪陈小春夸起儿子来那么卖力。你也太帅了，好，这他真的好帅。